Hello， 大家好，我叫小妹。现在是冬季，家里面的人都有点咳嗽，我们用金桔来做点那个冻冰糖。现在将金桔两边切成十字口。口的话尽量切深一点。我们将金桔倒入锅中，现在我们加入500克的清水。加入250克的冰糖。现在我们开大火把它炖开，再用小火炖。现在汁已经收的差不多了，还要再稠一点点就好了。现在已经好了。现在放冻就可以吃了。好甜吗？甜不甜吗？甜。好不好吃？好吃呀！你摘了摘这个嘛呀？还就是割下破是的，割啊。了。卤哎。应该不怎么烫吧？烫了。哎，好香。怎么？哎呦。你还要不要？哎呦。你是多少回？小我们是几？你是多少？好，好笑。啊？好笑。哎呦，别做多了，2个可以没有？来，这里放个嘴巴，放一点点糖给他，甜一下。来，妹妹来。喜欢我的视频的话，请关注我。再见，拜拜。